大家好，我是海员旺哥。我轮正运载着1亿2千万斤小麦从罗马尼亚康斯坦察港口出发，期间通过索马里海盗区，遇到11级风大风浪。不得不说，索马里海盗就是好航，这么大的风浪也不休息。这海盗可能是近视眼，今天星期天，海盗你们先了。可能由于风浪太大，看不清国旗，追逐我轮10海里，掉头离去。感谢中国海军护送我们安全通过索马里海域。经过38天的航行，现已安全到达中国山东蓝山港，开始卸货。都说做海员这一行特别苦，那为什么我们一直还在坚守？因为2个字：生活。我们没有多少文化，上岸也不知道能干什么。跑船虽然辛苦，但报酬也比较高。航运既是我们的生活，也是我们的信仰。既然已经选择，那就只管风雨兼程。自身若无千金担，谁拿青春赌明天？